从今天开始，绝不欺瞒，永不辜负。朕答应你。朕早该知道，皇后的狠毒从未改变。来人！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！我说了。 我没有做错，你爱怎么想怎么想。我梁薇薇，在佛祖面前起誓，会一生一世保护皇上。皇上，薇薇，就算你再怎么做，朕也一样讨厌你。你搭配周章约他出来，自己却不出来。 祝你们顺风顺水，白头偕老。如果那天冲出去救你的不是皇兄会怎么样？我带你离开这里。我为什么要走啊？你留在这干嘛？等他杀你吗？薇薇，薇薇，不要插手朕的家事，我会不惜一切代价保护他。你怎么管？ 在皇上心中，可曾真心喜欢过什么人？